ChatGPT 只是给你一个很棒的、很周全的答案，但是它不一定符合你个人的人性和当下的情感属性。但是占星学可以。现在自我对话是高于一切的，比如说导师型、师父型。现在每个人都有自己创作或者创造生命的可能性。每个人在媒体上都能红个5分钟的话，对啊，为什么你不能用自己的方式去过这个人生？与工具对话，我相信还是最长久的。当然，很多人说我用工具对话问 ChatGPT 就好了。你扪心自问，你问了 ChatGPT 后，你会去做吗？ ChatGPT 只是给你一个很棒的、很周全的答案，但是它不一定符合你个人的人性和当下的情感属性。但是占星学可以。完整版内容搜寻查理的创业化合物。